我因为拿了冠军，所以很兴奋，对吧，医生？大多数人会这么认为的。那么，我想我应该庆祝一下，所以我去找我的女朋友。嘿哈！停车！怎么了？我们撞到什么东西了吗？你差一点就碾过这朵可爱的小花了。看看它，我们得好好照顾它，让它恢复健康。什么嘛，它只是一朵花而已。这是我的冠军奖杯。只不过是一个奖杯嘛，这是一个生命，我们得好好照顾它，对不对，你这朵可爱的小花花？我花了很大的功夫才赢得这个奖杯的。所以你觉得他把你的成就看得一文不值？有意思。事情还没完呢，医生，然后我们出去庆祝。庆祝什么？庆祝我呀，我拿了冠军。你们男生就只知道到处开快车，那很难吗？你知道我要庆祝什么？节省更多的燃料。我觉得我的头快要爆炸了。这个问题比你想象的还普遍。您得帮帮我，医生。当然了，只是有一个小问题，我想先说明一下。当然了，医生，您说吧。我们的时间到了。什么？